们将能听到的声音统称为音频。音频分为低频、中频和高频频段，不同的音频频段对音响也有不同的影响。那么这些频段有什么样的特点呢？低频就是我们常说的低音，低音鼓、大鼓、低音吉他、低音提琴、电贝斯等。另外，大提琴、男声、钢琴、吉他等的声音也有延伸到低频段的成分，男低音等等，还有个极低频的频段。这个极低频对于喇叭系统而言是非常昂贵的，因为小喇叭一般都无法播出这么低的低频，只有大喇叭，而且是优质的、昂贵的大喇叭才能较好的重播出50赫兹以下的音乐信号。这就是为什么有的音响叫低音炮，这种质感会让人有身临其境的感觉。好的低音在通过共振传达到耳朵的时候，会让你有震撼的感觉。很多人总以为乱哄哄的低音就是好低音，其实不然，真正优质的低音它不需要有很大的输出量，在贝斯弹出后的低音不失真、不混不散，有力而干净，它是凝聚在一个点上发挥出来的，那样具有高质量的效果。比如一颗玻璃珠子从5米的地方放到地上，好的玻璃珠子完好无损，劣质的珠子支离破碎。中频段是最重要的频段，也是人耳听觉最灵敏的频段。可以说高低频再好，如果中频出问题，毫无挽救余地，而中频如果好，高低频哪怕一塌糊涂也往往可听。所以中频影响的就是声音的明亮度、清晰度和透明度。好的中频往往有人用醇厚来表达。高频，好的高频除了要上得去，还要做到没有毛刺顺滑，延伸也是一个点。如果延伸的好的话，那歌声可以帮你拉得很长很长。好的高频听起来时一种享受，它不需要过度的清晰，也可以很暖，但一定要顺滑上得去。音效就是指由声音所制造的效果，是指为增进一场面之真实感、气氛或戏剧讯息而加于声带上的杂音或声音。所谓的声音则包括了乐音和效果音，包括数字音效、环境音效、MP3 音效。音效或声效是人工制造或加强的声音，用来增强对电影、电子游戏、音乐或其他媒体的艺术或其他内容的声音处理。游戏音效指的是电子游戏中发生特定行为或进行特定操作时播放的效果音乐，如子弹发射时的声音、怪物死亡时的惨叫、点击按钮时的咔嚓声音等。现代游戏多种多样，世界观诸多，从东方的古代武侠到西方的魔幻世界等等，这些世界存在的声音在现实世界都无法直接采集，比如怪物的叫声、魔法的声音等，这些都处于人们想象的世界。那么问题来了，如何把想象中的世界里的声音制作出来的呢？首先是素材选择、拟音。音效制作一部分为素材音效，另一部分为原创音效。素材音效制作的第一步就是挑选出类似的音效，通常挑选出多个备选音效备用。原创音效由录音棚录制或户外拟音作为音源，可采集真实声音或进行声音模拟。其次是音频编辑，原始音声音确定后，需要进行音频编辑，比如降噪、均衡、剪接等。音频编辑是音效制作最复杂的步骤，也是音效制作的关键所在。一句话概括，就是用技术手段，该过程就是将声音源变成游戏所需要的音效的过程。然后是声音合成，很多音效都不是单一元素的，需要对多个元素进行合成。比如被攻击的音效可能会由刀砍和死亡的声音组成，合成不仅仅是将两个音轨放在一起，需要对元素位置、均衡等多方面调整统一。最后是后期处理，后期处理是指对一部游戏的所有音效进行统一处理，使所有音效达到统一的过程。通常音效数量较庞大，制作周期较长，往往之前之后制作的音效会有一些听觉上的出入，这就需要后期处理来使其达到统一。此外，可以根据游戏需求，对所有音效进行全局处理。比如游戏风格比较黑暗，就可以将音效统一削减一些高频，使音响上配合游戏的整体风格。制作出来游戏音效是一件比较繁杂的事情，层层工序是为了让我们听到的另一个世界的声音。声音给人身临其境之感，合适的好声音使得作品更上一层。